Hello， 大家好，我是万。在大家面前的这一包呢，是 Sony Xperia One Mark IV， 快速拿给大家开箱，大家可以看，就是这样子，薄薄一层，它是采用这个纸质的这个包膜把手机包住，所以原厂盒装很简单，就是手机说明书没了，就是这样子，然后把它撕开。今年的手机总共有黑白紫三色嘛，那白色的部分是有点偏绿，也是一支非常好看的颜色。但是我个人还是比较偏向紫色。今年的紫色跟去年的紫色，今年的这个紫色，我会发现它更加的低调了。基本上 One Mark IV 跟 One Mark III One Mark IV 今年的消光工艺呢有比较加强一点，所以一样是消光纸，可是你可以看到 One Mark IV 它的颜色会稍微比较暗淡一点点。另外在侧边的部分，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侧边的边框呢，感觉会稍微比较平整一点点，所以这一代在握持上面来说的话，它的抓地力会更强一点点。去年的这个玻璃是这边是稍微有一点点 2.5D 的这种曲面的机身的感觉，但是呢，到了今年的时候，它变成这种全平面的这种玻璃机身。那正面两者都是采用这种康宁 Mitas 的玻璃在抗刮耐磨的部分的话，两者在正面的部分是一样的。在右侧的部分，今年移除了这个功能键，在去年的 One Mark III这个功能键预设是 Google 助理那今年呢把它移除掉了。它的定源键是采用这种凹陷式的设计那主要是拿来做指纹辨识使用。那因为呢这一代呢是采用 Android 12的作业系统，所以它的长按反而是启动 Google 语音助理。你要关机的话，预设是电源键加上上音量键也是因为在这个部分就有很明显的差异，所以去年的保护壳今年就没办法使用了在拍照按键的话，你可以看一下，两者都是一样的，都是有这种指滑的效果。你可以盲按就可以知道说这一颗就是拍照按键。去年的信卡槽是在左边嘛，那在今年的部分，这个信卡槽呢转移到了机身的底下，有没有看到所以在今年的部分，两侧的设计呢真的是简洁的非常多。对于我们在使用这种相机的夹器来说的话，今年的版本会好很多那至于去年的卡槽，我拔开给大家看一下都是用指甲就可以拔开的。那今年的卡槽一样也是可以用这个指甲这样子拔开，不用退卡针它是这样子的，两边都可以插 5G 的信卡，但是呢有一边是可以插 SD 卡，所以两者都是3选2的信卡槽，但是今年的设计稍微比较紧凑一点至于手机的背面，去年是大猩猩第6代康宁玻璃，那今年呢是升级到了 Mitas所以在今年的用料的部分会比去年还要好一点点。今年的萤幕同样也是配备这种 6.5 寸 4K 的 OLED 萤幕，那显示比例呢一样是21:9，那都是支援 HDR10 的画质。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今年同样可以支援120赫兹的画面更新率，但是呢这一代萤幕大致上做了2个主要的升级。第一个我最有感的是亮度，今年的亮度呢有效的提升 50% 从画面当中你可以看到很明显就变亮了。我现在都是在大太阳光底下大家看一下，右边这个是 One Mark IV， 左边是 One Mark III， 你可以看到我的亮度呢都是提高到最亮，这样看的话就很明显，右边 One Mark IV 它就是稍微比较亮一些。那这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可以看我现在在这样大太阳光底下，我开启相机，我可以很明确的看到整个拍摄界面那以往的部分也不是不行，只是这一次因为更明亮的关系，你就可以看得更清楚。在第2个升级，我觉得是 HDR 显示的部分。你可以看到在影像品质设定这边点进去之后，你就可以看到今年的导演模式多了这个即时 HDR 功能。在这个部分的话，不是说去年没有，去年只是针对 HDR 跟10亿色的显色，还有 BT.2020 的色域做了一个加强，但是到了今年，它会针对影片的画质做一个逐帧的调整
所以呢，今年的影音体验呢，主要是在亮度跟这个导演模式底下的 HDR 显示哦。那其他的设定都是一样，也都可以去制定这个白平衡，也有深色模式，然后呢，也有这种侧边感应的功能哦。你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呢，去做一个画面分割的效果。这个地方我稍微跟大家讲一下好了。今年在这个多视窗模式的部分，把它调整出来了，变成21:9多视窗模式哦。可以在上面呢选择，比如说 Chrome 浏览器，或者是说选择它下面预设的内容，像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稍微去做一个画面分割的效果。看完这个萤幕，我们来看手机背面的这个镜头模组哦。在这部分我在上一支影片已经有跟大家稍微讲过一遍。我是认为啦，与其说是硬体上面的升级，不如说是因为加入 Video Pro， 让整个拍摄模式有很大的不同哦。这一代的设计上呢，也是这样的直式排列，一样采用蔡司光学镀膜。那从上面数下来，在这一边的部分的话是闪光灯，然后这个是 RGB 的侦测模组，然后呢依序是16 mini 的超广角。24 mini 的主镜头，那在这一块，这一颗看起来像镜头的，它是30万画素的 iToF 镜头。至于旁边这个部分的话，是测距的部分，所以它可以达到非常快速的物件追踪对焦，还有人眼追踪对焦哦。那下面这一颗镜头呢，就是一个潜望式变焦镜头。那这3颗镜头呢，都是1200万画素。至于在超广角端的这个部分的话，差别在感光元件大小，焦段一样，主镜头端的部分也是一样，是1.7寸1/1的大型感光元件，光圈的话也都是 f1.7。但是呢，今年因为它的产品定位不同，所以2只手机在潜望式变焦的部分有蛮多不同的地方。One Mark 3它是7105，但是到了 One Mark 4呢是85125。但是呢，它的7105是数位变焦，85125的部分改成连续光学变焦哦。打开拍摄界面给大家看一下，它会希望这个潜望式变焦的部分，在这个焦段呢都能够达到真正意义上的这个光学变焦哦。但是呢，从5.3倍到15.6倍这边呢是数位变焦。那至于超广角到这个广角端的部分的话，都是数位变焦。那也是因为这样，大家看这一支影片，我从超广角到望远端进行缩放的时候，会发现它在2个地方稍微顿了一下。原因就是我刚刚讲的，16到85之间呢是数位变焦，但是85到125是光学变焦，到了126到375这边又转回了数位变焦，这会造成先天上的解析度就不一样。好，我实际打开这个 Video Pro 给大家看一下。Sony 在16、24、85、125这3个焦段之外呢，多了这个无缝缩放的功能。但是呢，即使你是打开这个无缝缩放的功能，你去从16 mini 一直到这个85、125的这个焦段呢，你会发现它就是会顿2次。讲完焦距，第2点呢，我觉得是在拍摄画质出现手机界前所未见的大升级哦。今年 One Mark 4呢，不止极速还高画质，每颗镜头呢都可以支援这个120 fps。你必须要把无缝缩放的功能关掉，接下来呢才能开启这个120 fps。如果要这个功能的话，就一定要进来这个 Video Pro 来拍摄。120 fps 有一个好处就是电影级慢动作。现在呢，你打开这个 Video Pro， 你点一下这个目录，接下来呢这边有个慢动作，你把它打开。在 FPS 120的时候是没有办法进行慢动作的。你在调整这个 FPS 的时候，你就可以去开启这个慢动作，进行所谓的2倍慢、3倍慢跟5倍慢等动作，也是一样，每一颗镜头都可以进行这个超级慢动作的功能。尤其是在超广角端或者是在广角端的部分的话，它拍摄起来的感觉都非常的具有电影感哦。当然呢，一般拍摄里面呢，也可以去进行这个慢动作的录影那你也可以借由它的 IP65、IP68防水屏层去拍摄出一个蛮好看的慢动作画面。然后呢，这个功能呢，它同时支援了这个 HDR。在 HDR 这个格式底下呢，它还支援这个宽动态范围的这个调整这个宽动态范围跟相机的宽动态范围是一样的它除了跟手机一样可以处理 HDR 效果之外，它还可以记录更多的影像资讯，而且这个功能还支援这个 Steady Shot， 也就是说稳定功能。
不过呢，这个稳定功能你必须要把这个宽动态范围关掉，才可以去使用这个 Steady Shot 的功能。所以呢，也就是因为这样 ，Sony 在官方宣传只宣传说所有的镜头支援 4K HDR 120 FPS 录影。第一点，如果要开启宽动态范围录影功能的话，那么在设定上只支援到 4K 30。第二点，稳定选项设定上最高只支援到 4K 30，而且呢只支援标准动态范围。这一支手机呢最大的价值就是现在的这个画面。它同时可以在各个镜头进行这个30 FPS， 然后呢又可以进行 Steady Shot 的稳定功能。那你如果想要拍更细腻一点的影片，当然就是开这个120 FPS。不过在这个部分的话，你就没有办法去选择这个宽动态范围，你也没办法开启这个稳定的功能。好，那讲完变焦，讲完画质，第三点呢，我要讲的就是速度。今年的主镜头跟上一代一样，都支援247个对焦点。到了今年，不管哪一颗镜头都可以支援每秒20连拍，而且还加入了这一个，你可以看一下，加入了这一个。High HDR， 也就是 HDR 的高速连拍啦。所谓的 HDR 效果呢，就是3张照片合成成1张嘛。所以当我们启动相机，然后很快的进行这个每秒20连拍的时候呢，它会出现说正在储存照片，请稍后的这个画面。那你可以看到它的处理进度条，在这个时候，我们如果回到首页，它其实是会在背景处理的，而且呢，在拍照模式底下，它还支援这种即时物件追踪对焦，还有人眼追踪对焦，并且跟上一代一样，广角跟长焦的部分还是维持 OIS 光学防手震，所以这个综合下来的成果就是像我现在这样子。当我手持连拍我女儿的时候，可以有更多更好的照片可以选择。即使你是在海边，甚至呢可以拍出这样子的一个 HDR 的照片。第4点我要分享的是综合应用哦，因为这3颗镜头都可以拍摄 4K HDR 的影片嘛，所以呢针对逆光处理的效果跟夜拍的画质，我自己觉得都还蛮好的。我实际在晚上呢一边倒退一边拍摄我老婆，然后呢第3个画面是一个逆光拍摄她的影片。大家可以看一下，不止画面没有抖动，而且呢，在逆光拍摄的过程当中，人像的资讯保持得更加的完整。第5点，我要分享的是这个很像蒲公英的这个 logo， 在去年有跟大家分享，就是闪景功能。那在今年的闪景的部分，一样可以及时去切换比较模糊或者是比较不模糊。今年可能是因为手机处理器在进化的关系，所以闪景拍摄的成果呢，非常的自然，非常的显著。大家可以看这几张照片，不管是光源充足的时候拍摄人像，还是动物，又或者是单一的物体，它都可以清楚拍出非常漂亮的闪景。第6点呢，也是这一代的大升级哦。Sony 呢，终于听到消费者的声音了。今年的自拍镜头终于从去年的800万画素提升到了1200万画素。那这一次的光圈是 f2.0， 等效焦距是24mm，感觉呢就像主镜头一样。而且你可以看到，同样呢是延续了这个相机的这个拍摄界面。如果懒人自拍的话，就选择这个 Basic 模式。它不是单纯的画素提升而已哦，它是连这个相机底下的感光元件也加大了。而且在拍照上面，我感觉啦，它有一种自带美肌的效果。这一点我会觉得喜欢自拍的人，或者是平常会采用前镜头录影的人来说，会非常加分的哦。这6点是我大概整理起来，我觉得这一只手机最大升级的地方。其实说真的啦 ，Video Pro 这个功能是给 Pro 级玩家来去使用的。一般玩家、一般用户基本上就是拍照功能。在这边，我也跟大家分享几张我用一般拍摄模式拍摄出来的照片。不管你在白天、在黑夜，或者是说拍建筑物、拍海边、拍人像、逆光，或者是说拍食物等等之类的，我会觉得这一只手机感觉就像是一台数位相机一样。好了，终于讲完拍照这一个部分，真的是我用了非常多的时间来去研究它，来去跟大家分享的结果。那我有跑AnTuTu，也有跑 Geekbench 5，那也有跑 3DMark， 几个跑分的结果跟大家分享。基本上呢，跟现在市售的三星 S22 Ultra 或者是说 OPPO 的 Find S5 Pro， 它们的跑分效能其实呢都是非常接近的。今年呢，这只手机也有这个彩色的 logo， 就是游戏增强器。打开这个游戏增强器呢，你开你下载的游戏呢，预设它会是一颗球。
最后呢还是会把它改成这个下拉列，因为呢它是这一块特殊的21:9 4K 萤幕嘛，所以呢 Sony 这个多任务处理功能我会觉得非常的实用。好比说我们在玩原神，我们需要游戏攻略，你点开这个多任务处理，我就可以点开这个网页 YouTube 你会发现说在这个地方呢就会有蛮多攻略的那你就可以一边看攻略，然后一边来去玩游戏。这部分的话，我会觉得是这个21:9萤幕的优势。那如果你想要效能的话，这个游戏模式还有一个效能优先可以选。那我要讲的是这个 HS 电源控制，预设是关闭的打开之后呢，你在充电的时候，这个电池呢不会充电，它会直接去充手机当然你不喜欢这个功能，你可以把它关闭。当然还有功能非常全面的这个勿扰设定。那另外呢，今年多了这个 RC 跟串流，你点进去这边呢就可以进行这个即时串流。预设就是 YouTube 这个功能跟 Pixel 手机是有点类似的。但是呢，你可以看到，你在设定这个标题描述跟解析度的部分之外呢，还有这个缩图跟隐私画面你点开这个缩图，你就可以去选择你的图片，比如说我要选择一张原神的照片或者是什么之类的，把它放在上面。那你也可以在这个地方呢打上你的标题跟你的这个说明。当然，你可以去换字体的颜色。所以等于所有的串流功能都在这只手机界面，我真的觉得这个超方便的，大家有机会可以试试看。大家可以看到这边他们的喇叭设计的位置都是一样，都是双前置扬声器，所以在我们横向拿的时候，看影片啊、追剧啊、玩游戏来说，这个部分的话都可以达到立体音响的感觉。不过这一代的音箱呢，采用全新升级的扬声器驱动单体跟新的这个外壳结构，所以实际听起来我会发现它很明确的改善了低音频段的效果，听起来会更稳定，而且整个音乐听起来会更清晰，同时可以呈现更好的人声、低音跟背后的合奏音乐。在这个部分的话，我来放一段 YouTube 影片来比较两只手机的效果给大家看一下。那最后来跟大家分享的是续航力，你可以看到两只手机啊，它大小都是差不多的，但实际上这一代的手机更轻1克，那厚度的部分其实也差不多，但是呢，它的电池从4500毫安时直接提升到了5000毫安时，这让这一只手机成为今年最轻最薄的5G 旗舰机。在玩 PUBG 1个小时的时候呢，手机掉电10%。即使是我效能全开在玩原神的时候，40分钟才掉电10%，等于是说啦 ，Sony 以往的耗电问题到了这一代已经被解决了。我实际正常使用下来，它的续航力大概是1天半多一点点，差不多是跟 iPhone 13 Pro Max 再长一点点的时间。如果说它还有什么要升级的地方，我觉得是快充，因为呢，它只支援30瓦的 PD 快充，那跟其他的安卓旗舰动辄65瓦、80瓦、120瓦来说，是很明显不足的。但是如果你要跟 iPhone 比的话，那当然它就会比较好了这支手机呢，也支援无线充电、反向充电，基本的功能它都有给了。那在预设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电池维护这个功能。它预设是这个自动，同样的，你到充满80%到90% 的时候，会出现涓流充电的问题所以说，如果你想要白天充快一点，建议你选自定。预设开始时间是下午10点就是晚上10点你要睡觉的时候。我大概是从将近10% 到100%充饱电，大概是68分钟，前10分钟大概是充10%前30分钟呢是充到52%。40分钟的时候是73%。去年我有跟大家讲，我很喜欢这个大3元焦段，
16、24、70、105，它可以在整个焦段里面进行一个完整无缝的切换。这部分的体验跟当年的 iPhone 12 Pro 系列是一样的，但是到了今年的部分的话，因为它的潜望式变焦改成了光学变焦，所以这3颗镜头呢就不能进行一个无缝切换，会稍微顿灯一点点。那这个是我在相机体验上面的一个我觉得的一个小缺点。那另外一点就是这一只手机才加入的这个 Video Pro 跟 Music Pro， 我觉得在这个部分的话，就跟音乐人才会使用 Music Pro 一样。这个地方本来就是给这些进阶用户使用，好比说是摄影师啊，或者是创作者，比如说 HDR 宽动态范围120 fps 这个部分对他们来说就是一个整个画面看起来更专业、更舒服一点的功能。他们才会去用这个 Video Pro， 一般玩家或者是一般使用者，一般的这个相机的功能就可以满足你所有的拍照需求了。第二点，我想要直接讲的就是散热能力。大家可以看我上一支拆解影片，去年呢已经加大了石墨烯了，到了今年呢，整个石墨烯的这个范围又更加大了。这个部分的话，在解热能力的部分有很明显的提升。那实际上讲到热的部分，玩游戏是不会感觉到非常热，但是这个烫呢会跟像是三星 S22 系列或者是小米12系列，像是最近 OPPO 出的 Find S5 Pro 一样热我觉得这个热度是差不多在40度左右。但是呢，Sony 这只手机很快的，手机的这个温度就会降低到几度？大概是35到38度左右。那除了游戏的部分的话，就是录影的部分，甚至呢会叫你暂停一下。但是这一代的解热速度真的非常快，你稍微静置1到2分钟，它就完全散热，你就可以继续去拍摄。在这个部分的使用时间，我会觉得跟你在使用相机的这个调整的时间是差不多的。再来第3点是影音不得不赞叹它的宽动态范围。我觉得呢，它的这个宽动态范围让我感觉到说，原来手机摄影还可以这样子，它非常神奇可以把这个影像完整的还原，而且是以4K 30的方式来去记录它。我觉得啦，这一只手机比以往任何一只 Sony 的手机来说更着重在影音旗舰，所以你可以感受到整个 Sony 集团的这个优势不管是在这个相机部门，还是这个电视部门，还是游戏部门，还是音乐部门，甚至呢 Sony 自己的手机部门，整个这个5大部门的这个优势集合到这只手机里面，让这只手机呢在整个体验上面又再更进化一点，不会让你觉得说，这只手机好像哪里缺什么功能之类的。简单的说，它就是在各方面值得你一玩再玩的旗舰机好了，我知道这一集非常的长，但是我是真心希望能够透过这一集呢，带给大家比较完整的内容。所以呢，如果喜欢的话，记得要帮我按赞、订阅、分享那也谢谢大家看到这边，我们下次见，拜拜。